足球该如何预测？今天我来给大家介绍一款全新的足球预测工具，它不仅拥有持续稳定的收米方案，还能通过智能监控分析，在关键时刻为你提供80分钟后的绝杀球预测。这款工具帮助用户更加科学合理地参与到足球竞赛当中，不同于市面上常见的基于简单统计数据或主观判断的服务。它利用大数据，采用了一种更为复杂且全面的方法来评估每场比赛的结果。首先，它会从全球各大联赛收集海量历史数据，包括但不限于球队阵容变化、球员伤病情况等多维度信息。接着，利用这些数据构建模型，并通过不断迭代优化以提高预测精度。最令人兴奋的是，工具特别的绝杀模式的功能，当比赛进行到大约70分钟时，该功能将自动启动，开始密切追踪场上局势的发展。此时，无论是比分领先还是落后，亦或是平局僵持不下，工具都会综合考量当前比分、剩余时间以及双方近期状态等因素，给出一个关于接下来可能发生转折点的专业意见。比如哪支队伍更有可能打破僵局，或者保持优势直至中场哨响。而且，工具并不局限于单一类型的赛事分析，而是涵盖了欧洲5大联赛、欧冠杯赛等多种重要赛事，甚至包括了一些小众但同样精彩纷呈的地区性锦标赛。这意味着，无论你是对英超情有独钟，还是偏爱西甲风格，在这里总能找到适合自己的预测策略。别再犹豫了，这款工具将是你在足球竞猜中的特力助手，助你实现持续长期的收米目标。无论是精准预测、智能提醒，还是80分钟后绝杀球的监控，它都能为你提供全方位的支持。